今天我们修这台洗衣机，你看是一台美的的。用户说这台洗衣机，洗涤一切正常，当到脱水的时候，这个大桶咣当几下，接下来又开始进水，就是不能脱水。到底是不是这种情况呢？接下来咱们试一下机。好，现在正在试机，我们看一下具体是什么问题。都这样了呗？得，有进水，这里有进水是吧？像这种情况下，首先我们第一步检查这4个吊杆。你看，它这就是吊杆的问题，明显这半了高，这半了低。这一个，那压吸器弹不上来了都，这个还行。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可以。我们可以检查一下有没有平衡液。好，平衡液有。像它这种情况下，就是吊杆的问题，只能是换吊杆了。你得换4个吊杆，这玩意儿没劲儿了。刚才花了点时间把这4个吊杆给它换了一下，现在感觉还是可以的。接下来咱们把这个盖子给它盖上，试一下机，看能不能正常甩。把刚才甩的这衣服给它装进去，再给它甩一下，试一下机。好，先给它浸一下水。好，现在进水差不多了，我们直接脱水，启动。我这没什么，看那门有个只手工门，好，现在正在排水。你看，现在一下就起来了。说明啊，它这台洗衣机撞桶确实是吊杆的问题，我们给它更换了一副吊杆，就完美的解决问题了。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